钱。外面下好大雨，快给我泡好金豆。安静啊！你这说疼肉疼的，三块五一斤。我拿手抓头。来。饿了？嗯。妈到处找你，叫你回家吃饭。啊啊！你不吃面了？不吃。那虚荣玩意儿。安静。嗯。来小螃蟹。拿吧。嗯。哎呀，给我拿个大包火鸡，来谢谢吧。好，来，一共多少钱？一共两块。两块。啊，正好啊。走了。嗯。